苏宝，摆碗筷，看来还是要让你多干活，这样你才会开心，对不对啊？不要指使苏宝干活，你自己的事情自己做。你懂什么带孩子啊？吃吧，吃饭还堵不住你的嘴。丽锦让于千凡带着苏宝，他自己去了二楼舒舒服服的睡午觉。苏宝和于千凡睡的时候，自己滚得老远，戒备地看着他。你能跟着你丽锦姐姐出来一起做节目，很高兴吧？你很喜欢她吗？苏宝，有些事情是需要说出来，别人才会知道的。就算我们是大人，我们也猜不透你们心里想的是什么。丽锦姐姐不知道你喜欢她，你呢，要学会表达自己的感情。比如说，哥哥我就很喜欢她，能和她一起出来做节目，成为夫妻，哪怕是假的，我也很高兴，高兴的要疯了。但是于千凡万万想不到，等他结束了午睡，带着苏宝拽着丽锦去集合的时候，总导演说其他人要出去帮助村民收割水果，只能留下一个人照顾孩子。这话是什么意思？哎呀，你放心，你放心，考虑到苏宝的特殊性啊，我们会让丽锦留下来的。丽锦一个人带四个娃，这就更可以啊。我留下吧，苏宝没有我不行的，孩子交给我，你们就放心吧。趁着摄像师没有注意，这是节目组定下的规则，如果你不同意的话，到时候网上会说得很难听的。没事了，不就是带孩子吗？对我有点自信好吗？于千凡纵然再不放心，在丽锦的强烈要求下，还是坐上了去摘水果的拖拉机。丽锦接到了总导演的任务，请帮助孩子改掉坏习惯，让小南小北明白不能随意的破坏东西，让豆丁明白不能随便玩水，让苏宝更开心一点。豆丁宝贝，我们先准备吃饭好不好？豆丁点了点头。小南小北过来吃饭了。小北继续继续，我们是英勇的大战士。嘿，哦，你好烦哦，我们现在不想吃。可以哦，你们两个可以不吃晚饭，继续玩吧。两个大魔王怎么哄都不肯吃饭的小南小北居然一起放下了手上的玩具，他们看向了饭桌，露出了一点很想吃的神情。